怎么了？我们去那边。 你在哪儿呢？我正上山找你啊！我问你下雨的时候你在哪儿呢？躲雨啊。一个人。两个。那现在呢？一个人。啊。小韩呢？哎，你老公是警察，你也是警察是不是？ 小韩，你怎么了？刚才淋雨了吧？还好。你怎么脸色不好？是不是发烧了？嗯，没有。我刚才把脚扭了。啊？脚扭了？陈峰照顾你的吧？ 陈峰人不错，你会不会喜欢他？乔玉同志，你不是在山上吗？你怎么自个儿先跑下来了啊？小韩让我上山找你呢。他是下雨前就派你去找我的吗？我上山还有别的事儿。上车吧。 你前面靠边停车吧，小韩，你下去接电话。喂，方凯，怎么不接电话呀？在家呢？在回家的路上呢。你怎么了？刚才山上下大雨了。你感冒了？嗯，没有，我没感冒。 乔玉呢？乔玉在呀，他真的在。喂，方凯，你怎么还不回来呀？啊，我让他出来陪我一块散心。哼，我跟小韩在一块的时候还没你呢，他挺好的。我爸在新加坡。 谢谢你惦记，我会带到的。隔着个大洋，绕着半个地球，还看你那么紧，他累不累啊？他也不是总这样的，心理变态。别这么说他。怎么了？他男人没个男人样，床上那功夫又不行，在外边还行。乔玉。
别再说了。我什么都没说，打住什么呀？不帮助，不反对，不干涉，三不原则，一切行为后果自负。我什么也不问你，你什么也别问我。我的话说完了，此话题到此结束。够狠。岂敢岂敢。我算知道了，为什么苏静同志呢？总是抱怨老婆太聪明，聪明得到体无完肤，我觉得算见识，佩服。我还不知道苏静会跟你说这些，你说这算好话歹话？要看怎么说了。有的男人呢，希望女人聪明啊，可是有的男人希望女人不那么聪明。才回来，路太远了，又下了雨。我今天可等你一天了，本来想让你陪我上街买衣服的，好不容易放两天假，现在又没了。我在呼啸可闷了，明儿又得回学校去。我下个星期一定陪你去。对了，你们今天爬山几个人去的？好玩吗？说一说嘛。什么？好不好？你嫂子爬了一天山，这么累，又没吃东西，你拉上去没完没了，真是不懂事儿。小安呐，赶紧吃吧。方凯不在家，爸就怕你整天闷在屋里，被我们这一老一小的给绊住。今后再有这样的事儿，放心去，别惦记家里。那我先进屋了，我一会儿再吃。晚上了。疼吗？有点。哎呦！抹了点酒，我不行。山风一吹，消了肿就不会那么疼了，别紧张。其实我在前面走，挺盼着你能崴个脚啊，或者被无毒的蛇给咬一口，受点小小的伤什么的。干嘛？这样我好来救你啊。